Hello， 大家晚安，我是志宏哥，欢迎收看今晚 Solo 筹码动向，带你来 follow。这边还是要提醒大家，每个礼拜二跟礼拜四的晚上十点，请大家一定要准时收看志宏哥带你抓筹码，追出呢明天的主流。那首先我们来看到上一集影片，我们跟大家做一个叮咛的，我们跟大家提到预创这档你要特别留意，这边呢是连标了三根涨停板，那你可以看到圈起来这个地方，志宏哥有特别跟大家做一个提醒，这边呈现震荡的过程中，外资还是持续在买超的，所以呢特别留意一下买点，这边要去记得去做一个适时的做一个切入。那如果你有跟上这个节奏的话，其实你可以发现后面的三根涨停板你都赚得到钱，而且他是讲强势跳空涨停的。那今天大盘出现一个比较一个明显的震荡，但是震荡过程中你可以发现筹码又通通怎样都被外资给收走了，虽然这个预期它涨势呢还没有结束，所以如果还在车上的朋友请记得不要轻易的乱下车，不然的话你会怎样，会捶心肝，心肝捶久会怎么样，会痛啊。在我们看到这上礼拜跟大家聊到的星星跟光磊也都是呈现一个大涨的态势，我们可以看到星星间也是持续在往上涨。那事实上在星星我们是在更早之前就有跟大家提到筹码已经开始有点变化，所以这波涨幅是将近的40-50%的报酬，真的是恭喜各位各位投资朋友，如果你有按时收看的话，相信呢这段你都赚得到钱。那我们可以看到今天的筹码还是非常非常漂亮。再我们可以看到这2340的光磊，今天呢也是呈现一个大涨，但是尾盘也是这样呈现一个震荡收黑的。那从今天盘后筹码来看的话，其实筹码有一点比较差一点了，因为外资开始卖了。但是我们要跟大家做一个提醒的是什么？有时候修正跟反转其实是不太一样的，所以外资这边只是第一天卖超而已。那如果后面是连续卖超，那也开始跌破均线支撑的话，那这档你就可以这样选择先获利下车。所以这边短线上我们不建议大家再进场做一个追加，而是要什么观察了几天，如果说外资这边只是卖第一天而已，明天又开始做一个买超的话，那这边你可以选择这样适时的做一个切入。那如果都没有的话啊，那还在车上的朋友就记得跌破均线支撑要记得适时的做一个停利。那接下来我们看到加权指数今天的震荡的过程中，使得加权指数收了一根黑 K 棒，但是我们的标还是没有改变。我们跟大家提到的是，只要没有跌破红色这条线，行情都有再涨的空间。但是请大家保持着什么？低买高卖，不要过度追加，以股换股的节奏。那事实上今天早盘在这 Telegram 群组我们特别跟大家做一个叮咛，今天的盘势不适合过度追加，那相信大家有加入的话其实你都有看到这则提醒，所以有看到这则提醒的话，今天早盘的冲高你就不会这样选择过度追加，早盘去追的通通都假如跟了，因为很多个股是这样开高然后这样收在一个相对低点。那相对低点我们要开始担心吗？我们刚刚提到修正不代表说反转的开始，所以呢特别去留意一下有哪些产业趋势是向上的，产业趋势向上的话代表什么？它后面还有创新高的底气在，所以你要特别留意一下。那加权指数这边就维持着一个怎样震荡格局，今天的上影线跟10月29号的低点巧妙什么又形成了另外一个区间，所以只要没有跌破10月29号的低点的话，行情你都可以这样保持着一个偏多看待。那接下来会有两件大事，第一件就是这个什么这个联储会的利率决策会议，那再来什么非农就业报告，那这个会影响到美股甚至是台股接下来的下一步骤，所以大家要好好紧盯的这两件大事的一个发展。接着我们帮大家追踪一下筹码，那筹码今天外资是呈现一个小买的，那外这个、散户呢这个、期货呢仍然是呈现一个多单的进行。接着我们看到这个期货外资是小幅的增加空单，那选择是 say call back put， 但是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前十大交易人他的总仓位空单呢是有下降的，所以整体来看的话这个筹码有稍微偏空一点点，但是呢多空差距呢其实并没有这么明显，所以行情还是维持着一个震荡，
震荡，直到那两件大事有比较明显的方向出来。那接着我们看到这外资跟投信呢，今天是在买卖超期什么呢？首先我们看到外资在买什么？华航跟长荣，那有可能是为了这个疫情解封，那大家可能有机会可以出国，所以在卡位这个解封概念。那另外我们看到是它仍然在买网通类股，包括这建汉也好，启基也好，甚至有买超这太阳能类股的这6443元金。所以我们预期什么？网通类股跟这太阳能类股还没有走完。接着我们可以看到这预创，我们刚刚聊到还是呈现一个买超，甚至电池类股今天的下跌它也是进场做一个买超动作。那接着我们看到它在卖什么呢？它这边在卖光磊，在卖这个强茂，甚至卖什么是新唐4919新唐。那这边我们要特别跟大家提醒， MCU 概念股外资在卖，投信也在卖，那大家就要特别小心了。如果说这边横向整理的区间往下跌破的话，那这边就是开布林了。所以这边呢，如果跌破低点的话，记得要适时把你的资金给收回来。那我们看到投信在买什么？买这个5483这个中美金，买这个3704合金控。所以你可以看到外资跟投信都是在买网通类股。那其中我们可以特别看到3653的这个建策，这边已经是创一个波段新高。那投信今天是呈现一个大买的三四百块的股票，这投信竟然买超了1000多张。虽然今天的高点仲哥认为怎样，还不是最高点，它还没有到点。那仲哥这个建策部位我们还抱着，这边就看怎样，看行情会把它推到多高。从9月开始我们一路帮大家追踪，其实也是有 30% 的获利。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它仍然在买超一些车用电子相关的，包括台半也好，经验也好，汉雷也好，这是都是跟这车用电子有关的。那卖超在卖些什么呢？卖华夏、联电、这个、光阳科。所以整体来看的话，塑化类股还是要请大家特别小心。在我们看到这个被动元件反弹上来之后，其实投信也是站在卖方的。所以整体来看的话，你要去抢这种弱势反弹，请记得手脚要稍微快一点。那仲哥选择会怎样？选择趋势向上的一个个股，这边讲会比较轻松一点。那你抢这种跌升反弹的，势必会怎么样？会比较辛苦一点。所以我们这边帮大家做一个总结，就是网通、太阳能还有机会。先前我们跟大家聊到的个股，仍然可以多加留意。那飞天车，请大家特别要去关爱它一下，因为今天的震荡，后续有机会再创新高。仲哥认为，电动车绝对是占很大的比重，所以车用电子相关零组件请大家要特别留意。那其实这些个股我们在群组上面都有跟大家聊到非常多，所以中哥的 Telegram 群组请大家务必要把它做一个加入。那我们下次见哦，谢谢，拜拜。